的地方回头，每一次你一回头，人家都会发抖，因为你长得实在是太丑太丑，只要是人见你都会呕。你一回头，吓死田间耕地的两头牛；你二回头，吓塌了一栋七层的高楼；你三回头，赖皮的蛤蟆也变得好温柔；你四回头，鬼也发愁。你五回头，过后滚滚长江水倒流，山洪爆发淹没七大洲。你六回头，过后男人单身有理由，娶一座老婆不如去叫狗。你第七次回头，惊动了整个宇宙，就连火星也要来撞地球。